家好，我是红色纸房创办人哦，不对，我是诺美地露营车的雪芬。大家好，这是红色纸房的共同创办人欧玛。嗨，大家好，奇怪，怎么我们两个这个营销主客这个换过来了？好啦，没有，今天呢特别邀请我们的这个诺美地的最美丽的经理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关于露营车商机这件事情。因为最近露营车真的是非常的夯，然后很多人就是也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就是很想要去露营啊，体验就是露营的氛围。对，可是我想问一下雪芬，就是你觉得现在这个露营市场到底有多热门，有多夯呢？对于露营车的想象就是说，除非今天是要很有钱，有那样子闲钱的人才会去买一个露营车嘛，要不然大部分就是露营对我们来讲就是有点苦行僧的感觉啦，大家就是背着一大堆东西，然后还要带着帐篷，然后那边敲敲打打叮叮这样子。对，可是现在好像露营已经变成是一种享受，尤其就有露营车的出现，它真的是我们这些懒人的福音对啊，这对我们来说真的很重要。对，因轻松露营的模式它其实有一直在成长，因为帐篷露营应该说露营是我们小时候常常听到的，因为同居嘛，露营嘛，对，都会去参与。那早期露营的模式是比较像你刚刚说比较客难的形式，对，它可能睡的那个地板不是草皮，它可能下面有石头，不那么平整，对，但这个是早期的印象。还有那种要自己挖茅坑的也有，但是现在社会的演变的关系，现在露营的形态装备也豪华了，营地的水准也提升，当然也有像现在像露营车这种轻松露营的模式开始慢慢的进场，那客人的接受度也很高，因为舒适度高。那所以像现在这样子，是不是有这个露营地的地主哈，他们在整个就是整理这个地的时候，他注意到很多事情，你可以帮我举例，可能他在整理地的时候要注意到哪些事情呢？我以露友的那个心情来分享，我讲灾难好了，分享灾难。比如说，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山上会碰到大雨，对，突如其来的大雨，如果说今天营地它的那个排水状况不好，排水，对，营地的排水状况如果不好的话，我就曾经起床拉开那个内帐往外看的时候，我的碗在水上飘，真的好，真的好有画面真的真的 okay, 真的，这就是排水状况不好，会有这样子的状况产生，所以其实排水真的是这个一个露营地它最重要的最基本的，对，没错、那水电的部分其实水电是很需要的，对，水电部分也很重要，因为对都市人来说用电其实是必须的，因为现在大家都有手机嘛，对，没错，但是其实山上啊，它因为我家里是做水电，那其实山上啊，大家其实对于用电哈，都会有一个错误的观念，有时候啊，在营地啊，有一些守路的路友，他对露营不那么熟悉，他可能不小心带了高功率的，比如说微波炉、烤箱。不要笑，这是真的。好哇，当这个插到那个插头的时候，整个营地就跳电，然后就有人就会说是谁？常常有这种状况。但是其实跳电是好的，这个叫做安全用电量管制。OK。那当一个营地它都不会跳电，那是多么恐怖的一件事。那所以用心一点，营主其实他在每一个插座的地方，他都会另外再装一个玻璃杆。就是保护说他不要那个用电过载。Okay. 那其实也是要告诉路友，就是说其实我们到山上去是要融入配合大自然，而不是说我们把太过于那种家庭生活的一些这种电器产品搬到山上去，这是错的。Okay. 我们可能到山上去就是享受烤肉啊、吹啊这种模式，然后不要带太多高功率的东西进去。所以你觉得像露营车这样的产品，它是比较适合什么样的人去体验，或者是比较多怎么样的人，他们会想要特别喜欢来体验露营车？好，
大部分露营车的入住对象啊，很多都是带着那个宝宝、老人或是小孩，因为露营车它像跟帐篷的区别是它的隐蔽性比较好，对，隔音效果也好，最重要的是露营车它有那个冷气。哦，这太重要，尤其最近现在这么热，真的真的，对，所以你说就是其实它整体来说就是方便性嘛，然后这样听起来很懒人耶，你说就是因为比较适合带老人跟小孩嘛，然后因为如果普通搭帐篷的话要弄很多东西，然后可能睡在上面又不是那么的舒适，对，所以其实就是已经在那边好像狂喝喝，然后大家就是一个皮箱来就可以直接入住，那你觉得有点像住旅馆的感觉咯。对，但是是在户外，因为露营车的建制它其实是对山林最不破坏的，你只要既有的土地稍作整理之后，车子放上去，我不用大型土木，对，然后就可以让顾客或是比如说个人享有这样子的住宿的品质。一开门就是大自然，就是虫鸣鸟叫。那还有一点就是说，露营车还有一个很大的客群，就是有一些妈妈小朋友，他很怕山上的虫虫。特别是夏天，为什么以露营老手来说，夏天其实我们都是不露营的，为什么不露营？你猜猜看。我小时候露过，猜猜看，然后那时候夏天外面要撒石灰粉，因为怕有蛇，这是吗？算是其中一个，就是虫会比较多。对对，因为天气比较炎热，所以飞虫会比较多。那露营的老手他会往比较高海拔的地方去，像1500公尺、1200，甚至1000上下。OK。对，海拔高，气温也会比较低。对，没错。对，温度没有这么高，会比较舒服。他们讲说这个叫天然的冷气啦，天然的冷气。对，但是其实夏天我们不露营，因为虫很多。那露营车比较不用担心说会有虫虫这个问题，因为窗户其实它有纱网。对对。很安全，就也比较不怕蚊虫啊。像有时候想要带小宝宝出门啊，怕他被蚊子叮。对对，帐篷虽然也有纱网，但是它隔音没有这么好。它那个虫虫还是会有机会从别的地方跑进来。对，没错没错。对，舒适性当然也会好一些。可是我也蛮好奇，像露营车的话，因为它毕竟是个车嘛，那它是到底是怎么样？是有一个，比如它是一台车，然后有人是拖着那台车到那个营地呢，还是它真的可以开？因为我在国外看到很多都是，很多人就很帅气，就开着一台露营车就啪啪照。那像台湾现在的这些露营地上面的这些露营车，它都是怎么样的模式被放在那边？台湾露营地的这些露营车，它其实是拖车的一个箱体。就是 后面这个露营车厢，那没有牌就当然就不能上路，所以他到营地的时候一定是用载运的方式过去的，轮子不能落地。OK OK， 对，是他的方式是这样子。那另外你有提到，就是说还有另外一种露营车是像是自走式的，前面有自由引擎，对，后面就是箱体直接就开着走。那另外一种是像是子母车，后面有装拖钩。Okay. 就可以挂着一个露营车厢，当然这个车厢是要有领牌的，才可以这样拖着走。但是台湾这个市场其实很小，因为台湾小小的，再加上我们的地形是这样，所以我们的露营车行走的那个路线啊，对，其实是比较局限。但是好处是很快就可以把台湾逛好几圈。那可是你这样说起来，如果这个比如说这个车它是要可以被拖着进去，那是不是这个露营机这个露营地它也要本身有些条件，比如说它路不能太小，然后这个车子是要可以开进来的。对，没错。所以这也是你们在评估就是一个露营地适不适合放露营车一个最基本的条件。对，没错。我们洛美地比较特别的地方是，我们常常劝退一些那个业主不要放露营车。这是我们跟别人比较不一样的地方。为什么呢？为什么不要放露营车？因为既然要放车，它必须要有一个那个漂亮的投报啊。如果只是因为说我为了要提升这个营地，对，然后放个一台两台车，其实不会赚钱的，绝对不会赚钱。对。那其实要达到一个规模经济，大概要几台才有？至少要6台车以上。至少要6台。
对，也就是因为在我的心目中，我一直觉得露营车很像一个就是移动旅馆的这个概念，所以其实就一般旅馆的话也是要有个经济规模嘛，对，所以对你们而言的话，就是一个好的一个露营车的经营规模大概就是要有六台车至少。嗯、那像六台车的话，因为就我有点好奇，像平日的话、嗯、就是平日的话也有这么多人来露营吗？当然有啊，真的哦。我们评估营地的时候、嗯、基本上会去思考这个地方它一定会有客人非来不可的理由、嗯、非来不可。你知道、嗯、你知道前一阵子台湾民宿突然爆多，嗯，没错，后来就有点泡沫这种方式、嗯、是因为一下子真的太多消耗不了、嗯、那现在其实露营区也有这样子的状况、哦、OK， 因为疫情前露营其实就蛮夯的了，对，再加上疫情的关系整个营地的需求量暴增、嗯、因为露营一帐可能1000块上下，对于一个家庭来说、嗯、它是可以一个礼拜一个爸爸可以带着家人出动好几次的，嗯，就这个是会比较符合他们的那个消费跟休闲的需求。对，那营地其实突然跑出这么多，大家都相互在竞争，嗯，它就变成没有一个独特性。对，现在有另外应该是说有一个标准啊，有些人露营的标准，我要去的营地，我有小孩嘛，我就一定要有，比如说雨棚，因为我怕下雨。我要有沙坑，因为我孩子要挖沙、嗯、要有小水池，因为小朋友要玩水。但是其实 你想想看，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人工去建制的，对， 它可能就是少了一些天然的，嗯，对，这个就是必须要取舍、嗯、那但当所有的营地都变成有雨棚有沙坑，嗯，那大家就没有特别的地方了。对，没错，所以其实有点回归跟房地产一样的概念，就是 location 它最重要，对不对？就是要那个就是独一无二的美景，那才是最重要的。对、哦、所以你们其实在每个选点，你们一定会至少挖掘出一个它最无可取代的那个景色的部分。对、嗯、什么哪一种景色你认为最无敌的？最无敌啊，比如说在湖畔啊，湖畔、嗯、对啊，或是说有美景、嗯，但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点是，露营车的营地它必须要是交通比较方便、容易抵达。Oh, OK， 因为露营车必须要运送进去。对，怎么进就是怎么出，就是这么简单、嗯。那我们也不希望说今天这个山上的绝美的美景，因为露营车要进去，它就大肆开发，这个也是我们不乐见的。Oh, okay, OK， 我们其实比较期待是，为什么？其实近期有很多营地主找上门来。嗯，他们有分享到说、嗯、其实都有表态他们想要转型。哦， OK， 转型的用意是刚刚有讲，因为大家都开始越来越像了，我们就有点像那个整形。哦，整形就是你的眼睛跟我一样、嗯、的鼻子跟我一样。对， 当这个越来越多之后，对，就没有一个独特性。那营地它如果它的规模量，比如说它是20帐以内的，嗯嗯，那它一帐只收1000块，嗯，那露营又是团体活动，对，一个礼拜只露一次，那如果只有20帐，其实它没有什么经济规模，这个这样子算起来，我去外面上班都还比较划算，我还不用打扫厕所，嗯，我还不用做资源回收。还不用被那个客人骂，类似这真的是很多营地的那个业主的心声啦。对 对，那像这种比较小经济规模的营地，就会建议他们，假设他那个点不错的话，嗯，如果他愿意的话，对，我们可以用协助他来做转型这个方式，转、做露营车营地。OK。嗯嗯，对，这是一个好的方式啊。嗯，可是刚有提到说，就是关于你现在说很多营地可能有一点就是泡沫的状况。嗯，那我想说，因为露营车嘛，它毕竟也是有一个它的热度在。我想了解说您是怎么看这个露营车的热度，它到底能持续多久？现在的状态是，我自己认为啦，现在状态是刚起步。刚起步，对，因为台湾对露营车这个区块还算是比较陌生，对一般消费者来说，对，所以露营车的品质也参差不齐。对，那真正符合大众需求的是什么？
其实都还是问号。嗯，那我们的车子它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或许我们不是最豪华最顶级，但是我们走的市场它是最实用。对于业主来说，因为我自己也有露营，对，没错，我们也有小朋友，我们知道什么样的格局跟孩子想要的是什么。那因为我们有直营的营地，所以我们知道业主想要的是什么。OK， 对 okay. 对，我们的模式是这样子。其实啊、在这个我们影片拍摄前，我有跟雪芬稍微聊一下。那透过我对他们这个品牌的了解，觉得说其实诺美帝他们这个品牌真的就是犹如露营车界的 IKEA， 因为它就是走一个非常高 CP 值的路线，就是物美价廉、然后而且是可以为客户去做一个非常客制化的一个路线。对、应该说雪芬有提到啦，一开始露营车这个东西其实它非常阳春，对，然后可是后来呢马上出现很极端的路线，就是走这种 glam超奢华的路线，露营的路线。哦，对，现在有一些、像是豪华帐篷。对，没错。然后，可是那一个晚上动辄就10000多块，所以其实对于你知道，有些像我们这种市井小民，有时候就觉得哇，一个晚上去住个10000多块的帐篷，会觉得有点。那个觉得那个消费偶尔你说一年一次好了，可是常常那消费也是会觉得蛮吃力的。对，但是现在就是露营车这个产品其实它是介于这个两者之间，对，它走一个就是这种就是非常中庸 CP 值高的一个路线。对，相较于帐篷它又来得舒适。对对，但不能说这种豪华露营格林品不好，因为我们走的那个层次啊不同，我们希望可以常常去山上玩，用这种模式。我觉得这个让我觉得蛮惊艳，是因为其实、一般来说我们就是如果投资一个，比如说以民宿来讲好了，其实一个房间就是一种普通的这种套房来讲，其实好稍微好一点的装修可能也要花到一个50-60万。对，但是如果就是比如说假使是比如说再比这个多一些的钱，然后去投资一个露营车，那当然第一个所谓就是我们没有这个很硬的这种就是固定成本的部分嘛。对，然后再来是说因为它是可移动式的资产。对，然后所以就是在这个就是想走到哪就把它放到哪边，在哪边做生意，只要你有好的漂亮的 view， 对，可以那其实这就是这样移动式的资产，其实在哪边都可以做生意，然后消费者也可以一再的回头，只要是你的服务只要做得好，他们就可以不断的回来去做一个新的体验。所以这是一个就是简单来说，它是一个完全是一个就是不会腻，然后让大家不断尝新，可是可以不断复制的一个模式。对，没错。对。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我们最美丽的诺美帝经理雪芬来帮我们做的介绍，她真的已经跟我们讲这商机非常非常多，最经典最棒的这个秘诀在哪边了。那你们公司有没有什么 slogan 呢、诺美帝的精神，我们是承诺美丽缔结金兰。美丽缔结金兰，对，就是我们不做自己想做的事，我们是跟业主跟环境跟大自然，我们是缔结金兰，就是做一个真正的生态链这件事情。 对， 对，哇，真的是太棒了。好哦，以后有任何问题欢迎就是那个留言给我们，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分享我们最美丽的雪芬的资讯给大家咯。那今天就这样了，谢谢大家，拜拜拜拜。我们这是一个介绍风格地产的频道，如果喜欢相关资讯的你，欢迎赶快帮我们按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将最 stylish 的资讯第一时间分享给你哦。